朋友们，这回刚到目的地啊，然后今天能下几个算几个啊，因为这回有点晚了。然后到11点半准时收农啊，准时开播，你们可以进来看一下今天能下多少斤啊。先看一下这小资源，绝对漂亮啊！笼子要下高一点，今年有台风，有大暴雨，要不然笼子会淹到鳝鱼会死啊。